各位，今天来维修一台象印原装的热水瓶，型号是 CV-TZ 啊，这一台是3公升。那这一台其实放在我这边已经大概有1个多月了吧，主要是因为没有它的内胆啊，这内胆型号要对才有办法维修。那好不容易终于找到它合适的内胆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来进行维修。